大家好，我是朱振威。今集飞跃演奏香港的室内乐101，为你介绍的是四重奏。四重奏这个字应该是室内乐世界最广为人知的一个字。香港有间曲奇饼店又叫做四重奏，连日剧都有讲，哇，四个不识的人组成一对弦乐四重奏的，就是叫四重奏啦。套剧荷里活又有一套讲一对合作多年的弦乐四重奏怎样崩溃的 A Late Quartet。的确，四重奏特别是弦乐四重奏，确是室内乐一个主流的表演形式。到底有什么魅力令这么多作曲家乐此不疲地去写四重奏呢？这个和西方古典音乐的基础和声有关系。西方音乐发展大概去到巴洛克时代，就出现了功能和声 functional harmony 的这个概念。作曲家开始发现，当和弦造成特定的排列或者放在个别位置，是会有特定的功能，发挥特定的效果。例如乐句完结时是可以运用特定的终止式 cadence 去表达，转调的时候和弦应该怎样选择，用了一个和弦之后要怎样用另一个和弦解决之前的张力之类。慢慢作曲家和理论家就订立了一系列的规则，一种对和声运用的法则。由此就展开了一个叫 common practice 的一个年代，大概是巴洛克时代中期直到20世纪，大家都是遵从这一套对和弦运用的规则，就算是玩花样或者要搞什么变革，都是以这套法则为对象去作出冲击。在建立这套和声语言的同时，四部和声 four part harmony 的概念也逐渐确立。巴克就曾经将一大批圣咏编上和声，就是以四部和声的格式为基础。想象就是将个音乐写给四个声部 soprano、alto、tenor 和 bass。虽然它改编的圣咏是可以由键盘或者任何四件乐器去演奏，但是后来的和声教学法都是以这种 SATB 的四部写作手法为根本。所以为四个声部去创作，对作曲家来讲是最熟习的。另一方面，在早期的管弦乐团里面，弦乐虽然说有五部，第一和第二小提琴、中提琴、大提琴和低音大提琴，其实低音大提琴很多时候和大提琴是演奏一样的音乐。换言之，整个弦乐组严格来讲其实都是只有四个声部而已。如此一来，一人一部的弦乐四重奏可以说是管弦乐的弦乐组的一个缩影。不过我想弦乐四重奏这个表演形式得以广为采用，都要归功同时有交响曲之父美誉的弦乐四重奏之父海顿。我们叫海顿做交响曲之父，是因为他确立了交响曲这个乐种 genre 的基本格式，而他亦都确立了弦乐四重奏作为一个乐种的基本格式，所以我们会尊称他做弦乐四重奏之父。而在他的实践之下，交响曲和弦乐四重奏的格式其实是一模一样，即是说他只是将同一个模式分别放在管弦乐团和弦乐四重奏这两种表演形式上面。海顿所确立的弦乐四重奏和交响曲一样，都是四个乐章。第一个乐章是快板，用奏鸣曲式 sonata form 写成的。第二个乐章就是慢板，第三个乐章是小步舞曲，最后第四乐章是快板，用回旋曲式或者奏鸣回旋曲式写成的，即是跟交响曲一模一样。其实想落，原来海顿爸爸生了对龙凤胎。之前提到弦乐四重奏是缩了水的管弦乐团弦乐部，或者有人会觉得得翻四个乐手，咁弦乐四重奏同弦乐团相比，应该会更善于做一啲更精致、更细腻嘅效果。如果要好丰满或者充满力量嘅音乐，都系要弦乐团先至做得到咧。冇错，弦乐四重奏确实系可以做出更精细嘅声音，但人少唔代表佢哋做唔到令人紧张、充满张力嘅强劲效果。我哋听下肖斯达高维涉呢个第十弦乐四重奏嘅呢个选段。你自然會明白，弦樂四重奏一樣可以表達剛猛有力的氣勢。為大家演奏的是 Emerson Quartet。
諗如果你有聽過之前的節目，都會估到有鋼琴配搭三件旋律樂器的鋼琴四重奏啦。冇錯，鋼琴四重奏亦都係一個常見的室內樂合奏形式。當鋼琴三重奏是鋼琴加小提琴和大提琴的話，只要再加多一部小提琴或者中提琴，咁就係呢個鋼琴四重奏啦。多一件旋律樂器，作曲家就更容易營造線條交錯的跡題。等我哋聽下小提琴家 Christine Lee、中提琴家陳則賢、大提琴家秦立毅以及鋼琴家張浩臣為我哋演奏舒曼的降 E 大調鋼琴四重奏。聲部越嚟越多，作曲家可以選擇的組合亦都越嚟越多姿多彩。例如以單簧管、小提琴、大提琴和鋼琴組成的四重奏，自從梅商在第二次世界大戰期間以這個配搭寫了名作《時間終結四重奏》之後，這個特定的組合啟發了不少後來的作曲家跟隨。他揀這個組合其實是有點迫於無奈，因為他創作這首作品的時候，在集中營裡面只有一位單簧管手、一位小提琴手、一位大提琴手，然後他自己彈鋼琴，但效果就是出奇地有效，而且能夠打動人心。我們聽下年輕作曲家 Roger Zare 在2010年寫成由單簧管演奏家 Birch Harrer、 小提琴家林超亮、大提琴家王健以及作曲家親自演奏鋼琴的 Geometries。
这个节目是飞跃演奏香港的室内乐101。想知道接下来有什么室内乐音乐会和免费活动，可以浏览飞跃演奏香港网页 pphk.org。最后送上一首特别的敲击四重奏给大家，由 Bituta 演奏他们的成员 Cameron Gregory 创作的 Celebrate。